人也吃粉条啊，这不是我老家的美食吗？你们都是什么时候吃这个？是早上还是说任何时候？下雨天。刚才那个已经干刨了，那个。哦，那个是紫菜卷吧？好像紫菜卷儿，炸紫菜粉条卷。韩国人也吃粉条吗？在韩剧里看到过。这个葱饼，海鲜葱饼也挺好吃。海鲜葱饼，对，这长得有点像咱们的菜饼，对，是吧？但馅儿是不一样的。对，热的时候特别焦，然后里面的海鲜特别多，有鱿鱼，还有虾仁。以前有没有在韩餐厅里吃过这个？没有。一般去韩餐厅吃的最多的可能就是部队锅、辣炒年糕、拌饭、烤肉之类的。没想到今天居然被种草了一些新鲜菜品。第一次见到韩餐厅的菜单种类有这么多，海鲜葱饼，还有这个特别标注了韩国代表街头小吃炸紫菜粉条卷儿。韩国人也吃粉条啊，这不是我老家的美食吗？还有一个就是它的部队火锅了，脊骨泡菜火锅。就这泡菜火锅里边还有脊骨，因为听说好像是一位韩国阿姨开的，应该会做的比较正宗。안녕하세요。您在中国待了多久？定住的是第8年了吧？我问一下，韩国人也吃粉条吗？吃啊，可爱吃粉条。可爱吃粉条。可爱吃，对，可就好有河南味儿。比如说这个炸紫菜粉条卷儿，这就完全复刻老家的那个味儿了。对，就是街头小吃啊。那部队火锅，我看里面有一个脊骨。对，部队火锅就是部队火锅，然后章鱼海鲜锅就是章鱼海鲜锅。哦，它是调料不一样是吧？不一样，酱料、配菜都不一样。其实最好吃的就是章鱼海鲜锅或者是牛肠锅。除了这些少见的菜品，食客们推荐最多的海鲜饼，竟然有一种神奇的吃法。这个是配着米酒吃的话，是最好的下酒菜。哦，这还有 CP。他们是下酒菜。你们都是什么时候吃这个？是早上还是说任何时候？下雨天。没想到，连吃个小吃都有特定的情景。对，是韩国人是这样想的。这个煎饼的时候有叽叽叽叽叽叽这样的声音，就像下雨的时候打那个天花板的声音差不多。上一次对韩国小吃的幻想还停留在下雪天吃炸鸡喝啤酒，原来下雨天也有它的标配。我们今天点了一个牛肉牛肠锅，它用的是生的牛肉，端上来在你的面前现煮熟的。还挺辣的，但是我觉得他们家的味道其实还是挺不一样的。辣味在后味的时候比较明显，然后也有鲜味儿，也有甜味儿，然后牛肉也非常好吃，写的是肥肠，其实我感觉这个更像是牛肠吧。牛肠不腥，没有什么下水的味道，比较耐嚼，也很香。这个可能是在锅里面煮久了，也可能本来这个选材它就是这样，它有点不好嚼。炸紫菜卷粉条，真的包满了粉条，好吃。它是那种面过油炸过特有的香味，再配合着紫菜很鲜的味道，没想到能碰撞出这样不一样的体验。这个海鲜饼切开有鱿鱼，有虾仁，还有一些类似像西葫芦丝啊，这个胡萝卜丝之类的。很多葱脆的，它那种鸡蛋面糊的口感还是比较明显的，蔬菜居多，然后点缀了一些鱿鱼和一点点的虾仁，其实主要还是吃这样的一个口感。但是有一种方式，我觉得是非常独特的，我没想到这样的一个东西，它居然是要配米酒吃的。现在有海鲜饼也有了，导演你给我来一场雨好吗？安排 BGM 走一波，所以想象着我现在窗外在下雨，你和你的朋友或者是你自己也可以，然后坐在这儿喝着手里的米酒，然后吃着海鲜饼，静静地听着外面的雨声，太惬意了。今天我们点了这里的牛肉肥肠锅、炸紫菜粉条卷，还有海鲜葱饼，价格分别是78元、25元和28元。牛肉肥肠锅里给的牛肉和牛肠分量非常足，所以我们觉得性价比还是不错的。炸紫菜粉条卷和海鲜葱饼算是比较少见的小吃，但从味道上来说不算惊艳。但是当它们配上特定的场景，这感觉一下子就有了。如果想吃一些不一样的韩国小吃，可以来这儿尝试一下。